朋友们好，今天我们来看一下早两天在这边雨布里面分风过来的这群蜂。有的朋友说这群蜂肯定不会在这里，说这里太热了。你看我这边给它包起来了，这是一个泡沫箱，泡沫箱直接套上去是不够的。我然后给它分成两半，这样套。我们再来看前面，这上面压得很牢的，风也刮不下来的。说不会留在这里，说这个箱子啊还热，还有味道。朋友们来看一下啊，正常出勤。今天都是在这边的第四天了。朋友们，刚才看到有一个带粉进去的，这又来一个带粉的，看到没有？还没落呢，落了，看到没有？带粉回来了，看，这个应该就是成功了，不会再走了。我还给它蜂蜜吃，这边是这个酸蜂的蜜，很酸的。哎，有个蜜蜂在那吃呢。酸蜂的蜜，在这个葡萄架这里还是蛮不错的，这面是没有包起来的，风是刮不下来，不用担心刮下来。太阳直射的话，这边是东面，上午晒这边，下午晒那边，前面就不问它了。我这个给它伸出来个沿子。伸出那个檐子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下雨的时候，雨水不会直接打到这个巢门口，打到巢门口怕水进去，到时候出不来。本来是放在这个架子上面的，之前还是有一箱蜂在这个位置的，空的那里。每一次来货上这个牙条的时候啊，它就会出来打扰我们，甚至把我们给蛰起来。我蛰了两次。看到那个上货的兄弟没有？他被蛰了一次，从那以后我就想着把那一箱蜂搬走，最后搬回家了。搬在这个位置的时候呢，他老是又往那边跑，我最后索性再把箱子搬回去。搬回去之后，又把回来的蜂全部进箱之后呢，我晚上来把它带回家了，带回家养了。现在那一箱蜂，现在那边上班是完全不耽误的，这里还有一箱蜂。这一箱蜂分走了一群，之前也有更新视频的，分出来我没有掌握住，然后他们又回去了，回去了好像是第二天吧，又给分走了。我为什么说知道分走了呢？里面本来是有很多很多蜜蜂的，现在很少。我们去看一下，我这个格子箱是五层的，一二三四五，这五层每一个一层都是有观察窗的。我们现在打开这个第三层的，这里这个位置是他们刚好坐下来的位置。看现在很少风啊，少得很，以前多得不得了，都垂下来，现在里面就几个风一样的。上面的也打开了，不好拍摄啊。很少风了，现在这个是有王台的，王台这里出来之后，这边也有很多工蜂，这边也出来玩了，还有两个好像是没有出来，之前都停产了，飞完风之后就没有小蜜蜂去采花粉过来，然后我就是每天在这里看嘛，我说必得了，蜂王没有了，我还担心。最后天天观察这个王台出来之后啊，这个王台出来之后，哎呀，别挤到它。然后没几天，现在又开始正常起来了，我就怕把那小蜜蜂给夹住。现在这边也正常了，看有带粉回来的。还有一个事情要请教朋友们，
早几天说这个又焚香的事情啊，说到雨布里面都不到我这个焚香里面来，我这边也一开始有放一个格子箱的，不知道位置好不好啊，我最后现在搬到这边来了，昨天又涂了很多蜂蜡进去，朋友们可以帮我看一下，这个格子箱是我自己做的，看我这样涂的蜂蜡，我害怕它坠品嘛，我又捡了这个竹子，然后掰弯了，在里面还有个弹性一样的，这样也不知道会不会来风，我也就不问他了。朋友们感觉这样靠不靠谱？要是不靠谱，可以给我讲一下，讲一下，我再改进一下，看争取今年能不能再来一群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